今天潮水退的深，在海边的话，意外的发现了一个大货。哇，这吸的好紧啊！这种野生的鲍鱼的话，营养价值特别高。这2天天气变冷了，鲍鱼就从深水区跑到那个浅水区了。哇，这个好大！赶海的话，一定要看看别人不看的那种石头缝，看看里面有没有。这个差不多2两多，不到3两吧。这个位置就是它的那个出气孔。今天估计是有好兆头，刚下海的话来一个那么大的，带着。这2只好可爱啊！刚，你俩在这儿谈恋爱呢吗？哟，过来，看看你长什么样子。这是斑马鱼了，这个，就它那个皮肤好像那个球服一样。这种它颜值挺高，就不知道能不能吃啊？啊，哇塞，你女朋友跑了，完了，我好像耽误你幸福了。走吧，去追它吧。退潮退得急的话，好多那个鱼都搁浅到岸上了，有好多的话都被海鸟都给吃掉了，就光剩个鱼刺了。啊，这2个人又在一起了，酸了，祝他们幸福吧，给他们放生了吧。沙滩的潮水还没退，等退潮的时间正好可以玩一下左下角的倩女幽魂手游。它画风很独特，刚好游戏中近期在举办钓鱼活动，听说可以薅羊毛，用火冬鱼饵钓鱼，不仅可以体验海钓的乐趣，还有机会钓上来河马家的青蟹、生蚝、三文鱼等等。赶快在手机上搜索倩女幽魂手游下载吧。这个家伙又在卧沙了，这个家伙和那个花旦蟹不一样，听老渔民说这种的话叫元宝蟹，说是挺好吃的。这个不知道鲜度怎么样，回家蒸一下吧。下辈子吧，卧沙早点卧，别人过来抓你的时候，你在卧沙的话就不敢烫了。然后，这个要是碎掉的话就挺危险的。看，特别是酒瓶这种的话，一定要给它随手带着。潮水没退的话，就看见这个东西在海里一直飘，这些都碎掉了。这是海边凉拌菜的，它那个头的话都已经掉了，这个死掉的话就直接搁浅到岸上了。然后时间长的话它会化的。这个就是海边人的凉拌菜了，回家拌点香油，添点醋，然后那个口感的话是咔哧咔哧的，就特别脆。这个吃之前的话还需要拿那个盐腌一下，把它那个水分杀一杀就可以直接吃了。这个带着，好大一串，在这儿，这家伙躲在这个位置，他以为别人看不到哦，跑出来了，哇塞！太小了，这个会做仰卧起坐的。青岛的话管这个东西叫虾虎，哇塞，看到方方的。那种大的话就可以做那个椒盐口的了，是比较好吃了。这个太小了，这个给它放了吧。回家吃胖点，吃胖点的话再过来抓你。走吧。